这个绳子太不正经了，竟然爬到女孩身上蹭来蹭去。狗子见了也想加入，可绳子却只想吃独食，一绳一狗就这样吵了起来。睡着的女孩不耐烦，直接将绳子给扔了。没想到绳子竟变成了一个男人。为了教训狗子不懂事，男人将狗子扔出房间，紧接着就想对女孩动手。可他实在是个好鬼，不仅帮女孩把衣服穿好，还拿出头上的鸡毛给她挠痒痒。很快女孩就醒了过来，小圣有礼。叫声立马喊来了一群人出来，可朋友进来后都没有见任何人影。小美也开始怀疑自己是不是做梦了，她忍不住爬到床底下查看，不料开心鬼还真藏在这里。女孩吓得拿起武器就想反击，男人连忙解释自己是鬼不是贼，顺便给她表演自己的技能，他能轻松控制杯子起落，还能让可乐移动。女孩相信的同时也被吓惨了，但开心鬼只想让女孩把她送回原处。原来男人来自100多年前，他第7次没考上状元，父亲被气死了，第10次没考上，妻子就跟别人跑了，各种打压下男人。